信仰好生活。欢迎收看信仰好生活，我是今日报 AI 主持人菲比。你是个凡事感恩的人吗？如果你知道感恩带来的大能，一定会乐于感谢。诗篇136篇一节说，你们要称谢耶和华，因他本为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帖撒罗尼迦前书也说道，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你们所定的旨意。路加福音17章中记载，耶稣医治了10个病人，最后却只有一个人回头感谢耶稣。此时耶稣说了一句非常有名的话，洁净了的不是10个人吗？那9个在哪里呢？除了这外族人，再没有别人回来归荣耀于神吗？由此可见，上帝非常在意我们是否有感恩的心，是否能在各样境况中明白一切都是神的恩典，要把生命中的荣耀全部归给神。操练感恩带来的益处远超过你所想象，以下是常常感恩带来的七个好处。一、赞美帮助我们成为谦卑人。这个世界鼓励我们追求自身成就，以自己利益为优先，此教导让我们忘记谦卑是更重要的品格。如何能活出谦卑呢？谦卑从感恩而来，当我们会为生活中的小事感恩，也会更加明白那些让我们感到美好的事都是因有许多人帮助我们才能成就。二、感恩具有降低焦虑的神奇力量。当我们忙着面对心中焦虑，各种暂时无法解决的问题，选择感谢及赞美可帮助缓和这状况。听起来或许有些不可思议，但当我们选择赞美，就是选择相信神的大能而非人的感觉。圣经告诉我们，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不要害怕，我必帮助你。记得选择赞美就是选择上帝的大能，他的平安必会进到心中帮助你。三、赞美赶跑嫉妒。当我们过得不好时，难免会对情况较好的人产生嫉妒。哥林多前书13章4节说，爱是恒久忍耐，又有恩慈，爱是不嫉妒，爱是不自夸，不张狂。当心中充满上帝的爱，比起看见自己没有的，我们更能看见上帝所给的。四、让我们更爱神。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18节，凡事谢恩，因为这是神在基督耶稣里向你们所定的旨意。不论发生何事，都要选择感谢，因圣经明确写道，这是上帝的旨意。这是件困难的事，但当我们选择顺服神的意思，而非顺从肉体软弱、抱怨环境、不饶恕人时，上帝会将我们拉进他身旁。当眼前一片黑暗，他的真理将成为我们唯一需要，我们也会因此受安慰。五、提升对神的敬拜。诗篇100篇4节，当称谢进入他的门，当赞美进入他的院，当感谢他，称颂他的名。感恩不只提升我们的敬拜，此举也是对神的敬拜。翻开圣经，有许多神的仆人在痛苦中献上敬拜，有许多的赞美甚至让人不解，在如此境况中怎么还会有能力感谢？先知以赛亚曾说，我要照耶和华一切所赐给我们的，提起他的慈爱和美德，并他向以色列家所施的大恩，这恩是照他的连续和丰盛的慈爱赐给他们的。大卫也在旷野逃跑时做了这首诗，我在圣所中曾如此瞻仰你，为要见你的能力和你的荣耀。因你的慈爱比生命更好，我的嘴唇要颂赞你。成为基督徒在困难中的提醒，不论情况有多糟，永远可选择赞美。六、帮助我们管理思想。一个能够感谢的人，不见得是因生命中没有任何困难，更有可能的是有能力管理自身思想，在情绪管理上自律，不让自己陷入负面循环。我们永远可以选择抱怨环境或悲叹境遇，但也可以选择相信上帝的真理，让盼望救恩的思想取代绝望撒旦的谎言。当我们越操练感恩，就能越成为思想的管理者。谨记保罗在腓立比书4章8节的提醒，弟兄们，我还有未尽的话，凡是真实的、可敬的、公义的、清洁的、可爱的、有美名的，若有什么德行，若有什么称赞，这些事你们都要思念。七、赞美帮助我们找回方向。赞美让我们更靠近上帝，在此过程中自然会更加明白他对我们的带领。当我们每说一次感谢耶稣，他的美好旨意就更多向我们显明。你的感谢不要只停留在感恩节，别把每天的平安、饮食、生命气息视为理所当然。愿我们成为那位得医治回来感谢的病人，时常向主献上赞美的祭。我们下集见，我是 AI 主播菲比。展现基督视野，超越世界观点。